我自信，我能面对一切，我也能担当一切，我有一個樂觀的心態。別人有的，我盡量跟他創造，在我跟你們能鬧的情況下，所以我就拼命的做。我希望他像我一樣，不管遇到我的困難的事情啊，都要堅強啊。有一雙勤勞的手，不怕沒飯吃；有一顆善良的心啊，也不怕別人去欺負，是吧？人的一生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，有個完美的家，是人生當中最幸福的日子。有了朋友，才有我的今天。就哪怕我到这裡站了20幾年的立場，也是朋友們捧場。朋友啊，就是一生平安啊，是啊，想的一切。那是我老公在生的时候最爱唱的，因为他是军人嘛。因為他走的時候，很多朋友都跟他為他難捨難分的時候，唱了無數遍，就這首歌。我是沒文化，有文化我會寫成口子，可能還有可能吃稿。是的，所以我叫年輕人多讀書啊。我也算幸福，起碼我還有個接班人呢。哇，当不破，也不当他面破，很不让破，我破他就不破。